然后现在呢，就是快速给大家看一下，就是 Inspire 2它的遥 Inspire 3它的遥控器。那其实 Inspire 3它的遥控器呢，虽然它看起来蛮重的，实际上手的时候呢，因为有这个可以顶住我的尾鱼肚的这个支架，还有它的背带的减震的设定，其实我刚刚简单的背了一下，它还蛮舒服的。然后有觉得一个最帅的细节就是这个按钮是会亮的哦。那一样呢，它的萤幕是带屏的设定，然后目前因为还没有开机，所以不太确定这个按钮是什么功能。然后之后呢，有机会的话再试车给大家看。所以这是7寸，然后1200尼特的一个大萤幕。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呢，其实有这遥控器之后啊，不太需要购买 Sandance 的原因，是因为它已经有这边有自定义的三个按钮，这边有三个按钮，然后这边有五维按键以外，那同时呢，这边还有三个不同模式的切换以及它的滚轮，然后呢，还有它的背后，它背后其实也有满满的按钮。除了有这个 FN 按钮，还有一个，还有一个 C3 的按钮 ，C2、C1， 所以它其实是有后面就有三个客制化的按钮，以及顶部呢，它都有做这个防泼水的设计，有 HDMI 输出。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 HDMI 呢，其实是完整的 HDMI 孔，还有 USB-A， 还有 microSD 卡的这些备份。那这是它的摇杆的部分。好，再来呢，给大家看到这个是它的电池管家，这是它你购买它的套装版的话，就会有一个电池管家。那所有的电池呢，总共它充电的速度总瓦数可以到400多瓦，所以可以在将近90分钟不到的时间内就可以充好它的电池。所以呢，其实未来呢，这个设计基本上已经取代了它的电池箱。然后呢，它也是内建变压器的设计，所以呢，这边直接插一个 AC 的电源线就可以使用。所以呢，不像 Inspire 2一个很大的一个变压器，它总共呢可以支援8颗电池放在上面充电。那同时呢，这边还有一个 PD 的孔，可能这个 PD 65瓦呢是可以帮你的遥控器来做充电的。那再来呢，旁边我们看到就是它完整的行李箱。那目前呢，上面所安装的就是一个全片幅的镜头，然后它是使用 X9 Air 的一个全片幅的云台。那其实有几个它的设计是非常方便的，比如说它的电源钮啊移到上方，以及它的 SD 孔呢是在上面的。那它中间呢，在刚刚我们看到中间这边的，在过去呢很多方向机柱呢，偶尔用久了 Inspire 2的这个机柱都会做损坏，就是用久了这边都有沙子卡进去。那现在呢，它的 Inspire 3呢是把它改成一个胶膜完全封闭的设计，所以呢这边呢在就不像之前的机种容易产生那种灰尘卡进去导致它损坏。还有我们看到之前有些小小的诟病啊，就是说呢 Inspire 2呢在过去有在很长时间使用下，它这个连接感的部分，然后它现在也拥有全新的设计，所以是一个球形的连接感，还有全碳纤维的这个设计，所以这个球形的这个连接感的部分呢也是使用新的设计。那螺旋桨呢也是使用的是折叠的螺旋桨，不像过去的 Inspire 2呢是使用一体化的螺旋桨，所以在收纳的时候，这个螺旋桨放在这箱子里面其实是不需要拆下来的，直接整台呢就可以直接放在里面，然后所以省去了安装螺旋桨的时间。另外呢，再来就是它这个 FPV 的图传镜头也是使用全新的感光元件。真的，在过去我们跟摄氏度还有嘉宝我们在做一些夜拍的时候 ，Inspire 2的 FPV 镜头根本就看不到东西，所以呢，这是很期待之后在试飞的时候 ，Inspire 3它的这个镜头相信会有很大的提升。再来呢，它的整机的重量来到4公斤左右。那它的电池呢，也可以支援热插拔的设计，所以呢，按一下就可以看到它目前的电量。那这边的电池呢，如果你要使用热插拔的话，你可以先按左边的这一颗，然后它就可以更换左边这颗电池。那安装回去之后呢，在不要两颗电池都同时抽出来的状态下，只需要按到右边，等于说这个先换好了，然后右边这一颗呢再换，等于说你飞机可以在完全没有关机的状态下就做成两颗电池的更换。然后还有呢，我们可以看到它这边的这个细节真的是超级帅气的。它的避障镜头是在这个脚上这里的，所以呢可以看到它在各个四个角的边缘都有一个避障的镜头，还有它的上方的视觉系统，还有下方视觉。所以呢 ，Inspire 3呢也是升级到了全机的360度全向避障的功能哦。好，期待之后呢，如果有机会的话，再做一个完整的 review 给大家分享喽。